有什么话你就直说吧，石总，我知道合同已经签好了，但是呢，我在组里也没有什么熟人，没人照应啊，心里啊特别没底。你进组以后会有助理照应你的。哎，石总，我想问一些私人问题，不知道你喜欢什么样的女孩？ 对不起，打扰了。进来。这么冷的天，穿这么少。我不冷啊。你冷。 石总，我怕他冷到了，不送。什么情况啊？之前的一万罚款免了。 大魔王喜怒无常，今天是一个值得庆贺的日子，让我们大家干杯！石梦，时梦，我错了，少罚点款行不行？什梦，什梦，我错了，少罚点款行不行？那个大魔王说，在这个家里，这个声音分贝不能超过四十，否则他就要罚钱。我这不是老犯规吗？我就寻思着换这个声音，能让他给我少罚一点。嗨，他现在不是不在吗？你去把他关了吧。 对呀、啊，嘿，哼，既然如此，不如让我们重新来过，当做没有发生的样子。行啊，今天是一个值得庆贺的日子，谢谢你们大家见证了我人生中的重大转折，嗯、有药可医，离梦想又更进一步。 来家里或者工作室，隔着屏幕削弱气氛、啊。哎，你以为我不想啊？我这不还得给大魔王做饭吗？而且我要在他回来之前把这里打扫得一尘不染才可以的。嗨，我们提他干嘛呀？咱们不要停，继续嗨起来，嗨起来！干杯！干杯！你这种戏精啊，就应该去做直播。哎，公司现在给经济部的演员开了直播账号，你要不要去试一下？ 要不我试试？OK、啊。嗯，就用这个。开始。让我们欢迎第二十一届最佳女演员方言上台领奖。首先，我要谢谢我的爸爸妈妈。 因为没有他们就没有今天的我，你们知道吗？方言、oh <yeah, S 1>，喊什么呀？不要停，嗨起来！<Okay. S 1> 然后同时呢，我很感谢我的好朋友左摇瑶 and 林。安 就要倾家荡产了。你自己知道规矩，还是要越红线，怪谁呢？那能不能打个折？搬走，直接销账。算了，一百万跟几万还是有区别的。限你三天付清，逾期一天罚款翻倍。三天？ 付清翻倍，我三天到哪里凑到这么多钱？我数一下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，五五、二十五、二十五，再加五千。 只能靠美林的办法直播试试看了，不然我连利息都还不清了。八八八八百八，这个地方应该触发不到分贝器。方言啊，从现在开始你的眼里就只有直播和美妆蛋了，然后你就会拥有一艘游艇，面朝大海。 春暖花开，把它放好。嗨，大家好，我准备好了，我准备好了，我准备好了。我是海绵宝宝，今天给大家测评一款美妆蛋。哦，极美，你看看这个美妆蛋，它这柔软的触感，就像小精灵跳在这指尖，蹦蹦蹦蹦在跳舞，然后。 Oh my god！在他上脸的时候，你会觉得砰砰砰，给你一个贵妇一般的享受啊！拍拍。你在干嘛？化妆。我现在要洗澡，给你一秒钟出去。啊？<你><我>不到一秒钟，出来了，出来，出来。关门。 糟了，手机呢？啊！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！我还在直播呢，还有他了吧？啊！啊！不行不行！ 如果现在打开门，他不光知道了，我会被罚得倾家荡产的。哎呀，怎么办？难道让全世界的人都看到他直播洗澡吗？ 殷酱的账号被封了，他有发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了吗？赶紧挂掉。啊！你给我想个办法，赶紧让方爷从我面前消失，立刻马上。那我找人把他给做了。啊！滚蛋！正好我还有个会。喂，马里求斯分公司吗？你们那边是不是需要经理、啊？哎呀！ 我不想再说第三遍，赶紧把方言给我弄走。唉，真不是兄弟不帮你，实在是太皇太后一直在上，老奴不敢不从啊。不就是把女孩从你身边弄走吗？多大点事儿啊？请你帮你，来，来来来来来。这能行吗？这么幼稚？没问题。 关键，你上学的时候不特别擅长这个吗？啊,啊，放心啊，这次哥们连道具都帮你准备好了，放心。 就我很可能被黑了呗。嗯，瑶瑶啊，我问你个问题啊，就是怎么样才能让一个男人开心呢？就是说，尤其是他做了对不起那个人的事情之后。你说的那个人该不会是石梦吧？呃，就就就就是他呀，你想吧。 我这不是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吗？他又是我甲方爸爸，我只有把甲方爸爸哄高兴了，我才能过得好，是不是啊？要我说，像他这种冷面王，我还是劝你放弃吧，没什么用。不是呀、啊，林阿姨说他有躁郁症。其实我特别能理解这种精神上有问题，但是却不被认可的人，所以我很想帮他唉。我的圣母心方言大使。 你每天都自身难保，你还想着别人呢？要么才能叫仙女姐姐呢，不像妈妈你，对男人这么凶。男人,、啊、人，男人，男人，谁呀、啊、谁呀、啊？快跟我说一声，我要听左右左右。我,我先我先挂了。哎嘿嘿，石梦，是你吗？石梦。 怎么？石梦，怎么？哦，停电了，吓死我了！石梦啊，石梦，石梦。 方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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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幺二零吗？ 十四号楼有个女生晕倒了，我应该怎么做？那个我,我学过一点急救的。你别着急，病人现在什么情况？他现在呼吸微弱，然后失去意识。给他解开衣领、内衣，保持呼吸通畅。好，让病人平躺，打开窗户，室内保持通风。<laughs> 不用着急啊，救护车已经在路上了。 医生，然后呢？ 啊，对对对我是老毛病犯了，真是太不好意思了。帮忙吗？对，已经好了，不需要了，不需要了，谢谢。好，好，好。我先回房间了。 他洗澡吗？你们俩也算扯平了，对不对？哼、嗯！方言，你这在想什么呢？什么扯平不扯平？可以讲点别的吗？冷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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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冷静。唉，不过也奇怪啊，这次怎么一会儿就好了呀？